三个叫 YQE，YQE 我的小孩现在都还有，就是像他发七的这个音，他会发七，我不太会发，就是你任何人都听得懂。陈英文会发。没有那么严重，应该是任何人都听得懂。应该是他那个气，是不是讲气嘛？对，的那个，对，就是很浊，很浊，不清脆，不清楚，气会从旁边跑出来。对对对对对对对，贴，对，完全没有沟通问题，全世界的人都听得懂，但你就觉得怪，就这个音被扭曲了，就第三种叫扭曲音哈，歪曲音。第四个就是这个最佳音，就比如说。这个有点台湾国语啊，吃饭变粗饭，本来没有只有吃的，它又多了一个屋哈。这个有点就是可能跟嘴型上面，它可能看的时候有点模仿，就反而出来的音是不一样有关。所以这四种其实他们这个我们的复健师，尤其语言复健师，他都会去根据你不同的状况去做符合这个小孩的这个语言复健。这边我蛮想补充一点是第三个动作协调，跟小朋友的感觉统合蛮有关系的。之前我们有聊过感统。里面有一个叫本体觉，就是身体各个肢体在空间中的位置，所以像嘴唇的位置跟舌头的位置，这些他们如果协调不好的话，他想要发那个音也会发不出来。然后再来是肌肉力量比较不足的，所以像如果我们遇到小朋友会挑食，看他是不是不愿意咬，或是某一些材质不行，我们就知道他可能口腔的协调或是这些他很敏感，所以没有办法发。可能在某一个音他会觉得这个不舒服，他就跳过。哦，挑食会导致这样的后果，就是挑食是一个征兆，让我们去看看，然后再去比对他的语言有没有影响到。然后很多都是因为这样子而影响到他们发音，所以像还有一个是肌肉比较低张力，没有力气，他就会懒得讲。所以像我们常常说这样，他就会想降，哦，连在一起就对，就比较快，所以我们听起来就他讲话里面很多连音。对，这些都是因为低张的关系，然后他就懒得开口，所以他们的嘴型也会比较不明显。这个是协调的部分。可是黄医师，像这些东西我们到底是要怎么样几岁的时候认为说孩子应该是有状况要去看医生呢？所以一般来讲，如果爸爸妈妈不能分辨，像我刚刚讲那什么咯咯呵叽叽之之，那是非常简略的。其实他们治疗师会有一张表，把所有的注音符号标在里面，大概三岁、四岁、五岁需要发哪些音。我们如果记不得，真的不用客气，就找小儿科医师或者直接找复健科医师去评估一下，现在我的孩子这些音发不出来，正常的吗？大部分如果医生跟你说啊还好，再等一等，那就真的等一等。但是如果到了四岁，通常四岁是一个关键。四岁。对，通常四岁，因为四岁你想想看，大概只剩下卷舌音可能还会有点问题，其他的音大概都 OK 了。那四岁的时候，如果治疗师觉得说，应该要开始复健，那个时候介入是蛮适合的。而且你复健个一年两年，刚好介入到小学，你就要知道反正小孩子在五岁之前哈，他其实不跟人家沟通也没关系啦，因为全世界就他最大，他只有自我中心，没有朋友也没关系的。但五岁之后，他开始有他我的概念，他会开始感到人际关系的挫折。所以我们趁这四岁到五岁这一年，如果他构音异常，经过矫正，变成沟通 OK 了，这样他接到小学的时候，他才可以交到朋友。那我想请教一下，那OK， 像因为我小孩子，我就说他一直有一个啊，讲这么多啊。那有时候我们觉得他很可爱，我们大部分就会说哦，我说因为我都听得懂，就说哦，那你要吃阿包是不是？好，那妈咪去拿阿包。所以是不是我也应该要把他就是比较顺着他？他有一点是推波助澜，会不会有这个疑虑？所以我是不是应该跟他讲说哦，你要吃面包是不是？好，那我去拿面。非常正确，对，非常正确。但是不要矫枉过正哈。他说阿包，你说哦面包好，我去拿。对。但是不要说面包才给你面包，面包，这就错了。对，你再也不吃面包，不然你会这样做的。说十遍面包，而且你会很挫折，因为他就是讲不出来。刚刚我们先前还有讲到一个点，就舌系带，对不对？对。这一带我们来稍微了解一下。因为我小时候我也剪过啊，我儿子小时候我让他稍微剪过啊。对。那但是之前黄医师有讲过那个什么构音异常是不用剪舌系带。对。应该是这样讲，所有的构音异常里面，大概只有1%，1.1%了哈，是跟舌系带太短有关。而且这个舌系带太短所影响到的构音异常就是卷舌音。其他的音都还好，所以原则上舌系带我们不建议每一个小孩都剪。你在小 baby 的时候，
只有一种状况需要剪舌系带，是他连母奶都喝不到，因为他舌头真的太短了，短到连母奶都喝不到。这种我们会处理。除此之外，都长大再说。长大了，等到他，但他过程会不会卷舌？一直就是不会卷啊。说老实话，我刚刚讲就只有那1.1% 嘛，哈。所以像我之前有一个妈妈，她就带她的小孩来给我看，她说我的小孩舌系带这么短，是不是一定要处理？我说不一定啊。她说我再问你一个问题，舌系短。舌系带太短有没有遗传？我说你怎么会这样问？他说你看我，哎，妈妈舌系带超短的，她的舌头现在是 W 型。对，我说那会卷舌音吗？对，我就问他说那你会卷舌吗？他说当然可以喽。我说你很虚，就是虚耶。他说我根本没问题啊。所以真正需要矫正就是当你已经发现他构音异常，而且专家评估了说的确跟你的舌系带短有关，那时候再来处理就好了。我觉得语言发展里面啊。构音异常是大家最不需要担心的，因为你只要练习，只要找对那个问题点在哪里，就会就可以解决掉。我们最怕就是听语理解的问题。